大家好，网络上有人说马斯克刚刚计划将 Shiba Inu 推到$1，这个消息证实了柴犬币今天的新闻消息。自称自己是热门推销员的马斯克声称，投资者们可以用狗狗币购买很多东西。同时，他口中所说的无聊公司推特公司会与加密支付平台 BitPay 合作，为了能够用柴犬币进行相关支付。除了柴犬的支付计划，还支持其他14种加密货币。这期我们聊聊马斯克和谷歌计划怎样接受柴犬币支付计划，以及为什么说柴犬币是印度交易量最高的加密货币。请大家一定收听本期视频到最后。开始之前，麻烦大家帮忙点赞，非常感谢。如果大家想随时了解所有关于柴犬币的新闻预测，并在加密货币的圈子中在消息面领先别人一步，请一定要订阅一下本频道，让我有动力提供更多柴犬币的新闻。同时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通知，以方便随时加入我们。那目前我们大部分人的习惯是不断的变化我们的投资策略，也有很多做短线的。如果你是新加入币圈的投资者，你不确定在哪里买加密货币比较靠谱，我推荐大家去币安买，上面的币种比较齐全，而且是大平台，值得信任。开始之前，我们先看下柴犬币的价格图表。这2天的价格走势，就像之前说的一样，柴犬币的价格一直试图反映狗狗币的价格，它们受到同等的关注度。在过去2周里，柴犬币取得了非常不错的关注度，价格上涨不错的百分比，并在这个过程中短期达到了关键的阻力位1400的点位，随后进行了几次回调，达到1000的点位。柴犬币利用和狗狗币的直接相关性和社区情绪的关联，一旦狗狗币开始有行情，柴犬币就会开始有行情。整个市场的反应可以得出一个论点，就是人们对 Meme Coin 的需求在不断的增加。这也说明了参与真实交易的那些投资人，他们愿意准备承担一定的亏损风险。整体的情绪是看涨市场的，趋势在看多这面。很多加密货币分析师和金融专家，他们认为柴犬币的市场应该继续追随狗狗币的市场趋势，所以需要密切关注和监控狗狗币的价格信息。很多人都觉得狗狗币是一个非常值得认同的价格指标。相对柴犬币而言，或许面临最大挑战是当前不稳定的阻力价格支撑位。如果成功突破阻力位1100的点位，将会马上拉高投资者的热情，这会达到当前阶段人们的心理预期。回到主题，宣称自己是推销员的马斯克，首先是声称人们可以用狗狗币进行相关的支付。另外，他的推特公司会与加密支付平台 BitPay 合作，并且也能够用柴犬币进行相关支付。除了柴犬币，还支持其他14种加密货币。这是柴犬币项目方开发技术的人员以及谷歌和美国排名很靠前的加密货币交易所 Coinbase 合作的另一个好消息，并且允许 Google Cloud 用户使用柴犬币和其他9种加密货币支付他们的服务费用。Google Cloud 将使用 Coinbase Commerce 的相关工具启用加密货币的支付功能。这个工具主要是对中小型企业服务的，相关的商家可以接受他们用加密货币进行支付。这个工具是 Coinbase 交易所重点参与的。此外，他们还计划部署 Coinbase Prime， 以便能够给大型的企业提供服务，比如流行的媒体 Outlet CNBC。他们希望将项目的大部分与很多的数据相关联的 App 应用程序从亚马逊的相关网络服务中转移到谷歌云，而且谷歌还将使用 Coinbase 的节点来支持与加密货币相关的大数据公共查询服务。谷歌公司的首席执行官Thomas Kurian 进行了相关的论点描述。他说，提到与 Coinbase 合作是非常值得肯定的事情。通过这种项目合作，相关的技术人员在 Web 3.0 中的开发构建会变得更有效率。因此，这些积极的发展很大程度上对柴犬币在印度的受欢迎程度有了极大的提升。Meme Coin 和相关项目的开发团队为市场的价格带来了积极的贡献。同时，网络社交媒体平台提供了一份报告，这份报告中指出，超过1亿人口数量的加密货币投资者是印度人，全球加密货币投资者数量最多的国家，印度久居榜单不下。
在10几亿的人口中，有很大一部分人认为加密货币是他们实现财务自由的重要途径。但是也有相关的论点补充说，印度很大一部分的群体中，加密货币持有者的各种山寨币、便宜的代币，通过加密货币分析平台 Nomax 的数据进行了一些佐证和分析。数据表明，自今年年初开始，所有柴犬币的交易中有1%来自印度。印度人已经交易了大约价值1.5亿美元的柴犬币。同期，印度的最大的加密货币交易所还提到，他们的日常交易数据中有10几笔和柴犬币相关。更值得关注的是，加密货币交易所的每日活跃用户已经超过了2000万。同时，印度也有些其他品质较高的交易所，如 CoinDCX 和 ZBPay， 他们的交易中有些费用是由5%到10%用来在柴犬币的相关交易中。WazirX 的平台是在柴犬币上市后，在去年的6、7月份停盘的。上市几分钟内就发生了上百万的柴犬币交易行为。有分析认为，在印度人中非常受欢迎的加密货币是柴犬币的原因可能有2个。第一个可能是以太坊负责人 Vitalik Buterin 去年向印度捐赠了50万亿个柴犬币，这笔现金礼物是帮助该国对抗在病毒大流行的第2次攻击。在同一个月内，他也捐赠了比特币和以太坊等其他有价值的山寨加密货币。WazirX 也在其平台上上市了许多印度人正在积累的其他山寨币，因为他们认为柴犬币会达到1美元。相关的交易所提供了非常大的好处和福利，因此他们认为他们总有一天会实现财务自由。另一方面，柴犬币燃烧摧毁的相关项目也在积极推进和运行中。Shiba Inu 团队解释道，根据开发人员的最新公告，相关核心成员已经接管了柴犬币燃烧的门户，并终止了与 Rishi 团队的关系。燃烧门户是柴犬币生态系统的重要组成部分，因此核心团队将继续托管门户作为柴犬币相关交易生态的一个。燃烧门户网站将由内部开发团队提供支持，将为用户引入一个类似于即将推出的额外燃烧代币程序的机制。Shibarium 协议是第2层区块链的扩展解决方案，团队将在未来几周的时间中更认真地开发和此相关的项目类别，同时也会密切关注该平台的其他社区之外的活动。因为门户网站会转换到一个全面运营的 Shiba Swap 平台，这个 Swap 平台将允许用户在不需要传统加密货币等中间商的情况下进行交易，比如币安或者 Kraken 这样的交易平台。与此同时，柴犬币生态系统正在开发一种合适的机制，用来激励和奖励柴犬燃烧门户的用户，会有比目前更多的方式激励用户烧毁柴犬币，并且永久地从市场流通中移除2000万个柴犬币。Shiba Inu 代币12小时内被烧掉。根据柴犬燃烧门户提供的数据显示，在过去24小时内销毁的代币全部已经成功地从市场流通中移除，并且是可以查询验证的。这些代币从 Mimicoin 流通供应中移除，目的是提高代币的稀缺性，提高价格。到目前为止，已经移除了500万亿个柴犬代币。好了，以上就是这期的全部内容。另外，我想说明一下，我这不是专门提供财务建议的渠道，我们不要求您做任何资产投资，我这只是一个讨论和分享内容的小圈子。考虑到这一点，在您投资任何东西之前，我建议您对您要投资的东西进行彻底的广泛的研究。希望你喜欢我的这个视频。如果您是柴犬币持有者，请在下面的评论中告诉我们，并确保订阅和点赞，非常感谢。那就这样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